到普女郎频道，我是兔兔。我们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运气写真。到底为什么想拍孕妇写真？因为其实我知道有些妈妈是有拍，有些没拍。理由非常简单，因为依照我们的规划，我们是一人生一个嘛。理论上你可能只怀孕这一次，记录一下你大肚子的样子是非常重要的。人性是非常可爱的，你只会记得啊，我那时候怀孕肚子好像很大，然后腰很不舒服。可是具体来说多大，其实如果没有照片或者是什么影像的记录，不太会记得那么清楚。我是一个很爱活在当下的人，你会想说我想要真实体验当下，可是真的也像你说的，当你很认真在活在当下的时候，其实记得的东西有限啦。我后来有时候看以前的照片，我就会觉得说怎么好像跟我记忆中是有很大的落差的，对，这种感觉。所以我们最后还是决定要拍，那当然也谢谢摄影师们帮我们拍婚纱的摄影师，而且他们都邀请我们，就很想要帮我们拍这样子，先谢谢你们。我们两个是在我怀孕大概35周至36周的时候拍了这个孕妇写真。我觉得实际上的话，其实是看每个妈妈的状态，但是我们其实自己有发现，肚子其实大一点拍，我觉得比较漂亮。但只是我们自己的个人感受，大家可以去参考一下其他妈妈。因为我在化妆间的时候有看到摄影棚有一些其他孕妈的照片，我发现大部分肚子都比我小，就是她可能比较早拍。我后来也有发现，就是大一点是真的蛮有感受的。我那时候拍已经像颗西瓜了，我觉得。那有一些妈妈因为怀第二胎，听说第二胎肚子会大比较快，那可能就可以早一点拍。我现在想插个话，因为本人现在已经37周，我现在讲话有点喘，大家请见谅。有没有感受到我就是边讲话边在大口呼吸？接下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是找谁拍的。我分享啊，对，哦，就是我们的两位婚纱摄影师，分别是 Class K Vision 的老大以及基于花环的鸡皮。其实这就要讲到我们之前婚纱的事情。我们之前拍婚纱的时候也是跟他们一起拍的。其实我觉得合作的状况都还蛮舒服顺畅，然后以及成果我们就是都非常满意。其实也很谢谢他们还愿意继续再跟我们一起合作这一次的孕妇写真啦。我觉得很重要一点就是，我觉得两位摄影师都非常会指导，他们的引导我觉得很快会帮助我们进入状况。他们简直是不可思议的会摆 pose， 你知道当他们在阐述他们的意境的时候，他们会这样，就是你们平常这个样子，然后怎么会做出这样子的动作，好神奇哦。那个摸肚子你要摸的有点那个氛围感，这样然后拍起来，哇塞，我想说怎么会这样。而且老大很特别的地方是他跟我们一样就是科技业出身的，那时候我们常觉得就是被他额外的照顾到，很像学长跟学妹的感觉，你知道吗？欸，他会现场做那个动作给你看，超会比的，然后这样，所以我们觉得那个摄影师的指导其实真的非常的重要。是，然后还有一件很特别的事情是，我们两个是因为是两个女生，那时候在拍婚纱的时候，旁边那时候有人说，其实两个女生会有她的难处在，因为两个摄影师自己讲过了，他说他们其实在想构图，是因为他们常见的婚纱照的拍法，新郎新娘嘛，就是以新娘为主，因为新娘婚纱比较蓬或是什么造型比较多，焦点在新娘身上很容易。如果说是两位新娘的话，两个衣服都是非常华丽，她要怎么样让两个重点放一个画面是和谐的，我觉得对他们也是一个挑战。但你可能会想说，哦，是不是跟那个闺蜜写真很类似？可是其实又要有点不一样，因为你要有点爱情的元素在。对，所以其实那个时候，我觉得他们都也觉得是一个挑战，然后很愿意去挑战，很满意这样的作品。我其实真的很满意我们的作品。我们那时候最大的心得就是，有累到才有漂亮，没累到的绝对都是很普通的照片。真的，我觉得一定是要累的才会。有累才有好看的照片。你刚刚真的凹得很凹，很凹，好像只拍一小时哎。满意吗？现在目前看起来非常满意。好浪漫的，拍起来很漂亮哎，真的很漂亮。真的很漂亮。你以为的照片都好像很轻松那样摆，但事实上每一个都盯到一个，他都会说超不要动哦，不要动哦，再推出来一点，下巴松，下巴松，松一点，嘴唇嘴唇在，眼睛闭闭，好，就这样。那我再穿一下。表情管理，表情管理回来。
我们来讨论一下婚纱摄影跟孕妇写真感受上的差异。孕妇因为毕竟是孕妇，我觉得两位摄影师对你是非常非常的温柔的。我真的是谢谢两位摄影师。那个时候在拍婚纱的时候，两位真的是都不手软的，拍不停，然后户外啊、室内啊，一直跑来跑去、跑来跑去的。但是我觉得孕妇写真就很温柔，我们就尽量在这个室内这个景就这样就好了。因为之前那个婚纱的经验啊，就是在接洽的时候，我们两个都一直特别提醒说，我怕我不是，对，我很担心孕妇，我怕拍到一半就要生了。之前真的是12个小时在拍，原因是因为你前面要先化妆，妆要1个至1个半小时，头发也要弄1个小时，所以整个妆法加起来，然后还要加你的造型，3小时已经过去了。我们从早已经化到中午了。听说我现在有一种温柔的感觉，大家觉得有吗？妈妈感好像有一点。那你觉得这妈妈看起来蛮温柔的？有。真假？我会打小孩。打小孩啊！我跟你讲，她自然产，因为我婆婆我都很知道，自然产真的是学到妈妈腿。对啊，我觉得最近很恐怖，谁该看钱包？我还记得那时候鸡皮拍到太阳下山，在台南夏天太阳下山，那个很晚，那个很晚，那是7点。OK， 我也不得不说，我觉得他们都很认真，他们有他们的坚持，你知道吗？看我一定要再拍完，就太美了，真太美了。吃了这些撑伞，然后盯完这一切。老大那个也是啊，我还记得那天是中秋节，他拍完之后，他们外面已经在烤肉了，真的很累，但是好的照片就是这样子得到的。我觉得摄影师的坚持是非常重要的啦。我觉得婚纱是走一个两个女生都是重点，所以我就一点懒都不能套。他们拍法有点像是说来两个人一起来，大概拍了5、6组姿势之后，开始看到有一些景很适合某一个人的时候，开始留一个，然后另一个休息，另一个可能补妆啊干嘛，然后拍拍之后另一个再上去拍，然后再拍完各人完之后，然后又换一个景，然后再又合体，大概是这样子的一个流程。孕妇写真的话其实就比较简单了，孕妈妈就是重点，像我这种配角，那一天配角感真的很重，我一直在拿着手机这样记录记录，我觉得好开心，拍个漂亮的线动，真的很漂亮。记录到老大说：“哎、欸，狼呢、啊？狼呢、啊？狼、啊？哦，是我，对不起。”然后他把手机放下来，然后上去拍，没几张就又不干我的事了。你会觉得很失落吗？不会，我很轻松，是不是？我那天好好的在幕后欣赏了这一切流程，然后包含那个光，老大是走一个打光拍的，然后那光打的是非常好，你肉眼看到跟老大机台看到的那个画面是完全不一样，色调完全不一样，我一直在赞叹这两个的落差，这是什么神奇的魔法？对。怎么拍出来的？鸡皮的话，因为是走自然光拍的，我真的觉得我好不专心哦。我是在看那个鸡皮的那个镜头，镜头的笔端那个快门的那个旋转，我觉得好炫哦。我什么都没看到，我就是每一张几乎都有我，所以我就是完全 non stop， 就很偶尔真的你不太行了，放衣服休息，补个妆，喝个水。中场休息，表情突然变得很乖巧哎。给大家一个建议，这也不是建议，反正我们自己拍的时候每次都是夏天大热天啊，就光漂亮，夏天的时候光真的超美，可是我真的超热，从婚纱开始我们就是在一个大热天拍，现在孕妇写真7、8月完全就是暑假的季节啊，我那天 new bra 整个就是都快掉下来，整个是已经脱离我了，你知道吗？一直狂流汗，我都看到这个水滴直接流出来，美的代价。继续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孕妇写真的一些细节，我们这次孕妇写真选了几套衣服，老大那边选了2套，鸡皮那边是1套。那我先讲老大的风格，有一套是走一个比较生活感的，那另外一套呢就是走一个比较时尚利落西装的感觉。然后鸡皮的部分呢，我们就只拍一套，那一套是走一个我觉得比较自然可爱的感觉，因为是采自然光嘛，所以这一切就是会比较 natural 一点。继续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整个拍摄完的心得。我首先要先跟大家说，其实我本来是犹豫要不要拍的，因为其实我会一直回想到拍婚纱真的好累，现在又怀孕，所以我其实有把这个问题微微丢给你，可是会很累耶。不是说那我去跟摄影师讲，我觉得摄影师也可以理解，他们完全可以理解，真的很体贴孕妇耶，我觉得就做什么事情都替你想到说，哦，你是个孕妇，你是个孕妇。然后我觉得恭喜也蛮可爱，他在拍的时候就是很正，就那个肚子好正好圆哦，不会偏一边什么的，偶尔也会动一动，很可爱。但我特别想要分享一个，我觉得是鸡皮的小巧思，我觉得蛮不错的。他说，因为一般孕妇写真都是一个爸爸跟妈妈嘛，不会有留唇印在肚子上的机会，那因为恭喜都有两个妈妈，所以她就是在兔兔肚子上留了一个我的口红印。超漂亮的，超漂亮的，漂亮耶，漂亮耶，
我觉得这个巧思其实蛮可爱的，因为他说之后等到狼怀孕的时候，狼的肚子上就会有我的唇印。后来想想其实蛮浪漫的，那是最后一个补上去的，下一次就换你了。对啊，还有恭喜。哎呦喂啊，干嘛这样啊，他这次拍照很可爱啊，我觉得他很喜欢拍照。我也觉得他很喜欢拍照，每次拍照镜头对着肚子的时候，他会咚一咚咚一咚，然后摄影师说、哦、没空看，我现在很认真。这就是我们孕妇写真的分享，其实也真的蛮推荐怀孕的妈妈们，有这个预算想要留念的话，真的可以拍。很多人会说啊，你婚纱拍了，你后面会再拿出来看吗？我跟你们说，我们会。我其实很想要表达一件事情，是那个时光的你，就是会有那个时光的你的样貌。我还记得那时候鸡皮拍的时候，可能早一点点，比加 K Vision 拍的早一点点。光这两组婚纱照，我觉得就有不一样的我们。这个我觉得不是只是说你会不会翻出来看，而是当你想要回忆起那个二十几岁的自己的时候，你有一个东西可以看。我们现在看都会觉得还是很美，对不对？你再看都还是觉得那时候拍这两套超，然后你也会说哇，我怎么这么瘦。所以我就是很推荐大家，非常推荐拍婚纱照。老大跟 GP 的婚纱其实也都拍得非常好，他们其实主攻是在婚纱的部分这样子。如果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去询问他们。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想要说拜拜。Shut up, you've been hurt one too many times before. Ended up staring in the bathroom mirror, crying on your bedroom floor. Baby, you can take my word. You haven't gotta hurt no more. Things are about to get much better. I wanna make this forever. I wanna make this forever. Shut up, you fell lost 100 times before. Going in circles on a one-way street, running to your feet, get sore. 好辣，那这样可以吗？可以啊，可以啊。我手会不会太轻？害羞。三、四、五、是不是想说直接亲下去就没有再客气？你累了，应该吃完吧。